收到粉丝寄来的2台被火烧坏的苹果手机。粉丝说，在单位值班时，晚上3个同事的手机在一块充电，半夜被刺鼻的烟味呛醒，发现是手机着火了。3个人将火扑灭后，发现自己的手机已经烧成了焦炭，还把2位同事的手机烧成了这个样子。粉丝说自己着火的手机是新买的，厂家已经回收回去检测了。同事的这2部手机里都有比较重要的资料，尽量修好，把里面资料导出来就行。我们先来维修这台 XS Max， 拆开屏幕发现防水标竟然变红了。咨询粉丝才知道，发现着火后，他用暖壶里的水尝试将火浇灭，结果发现没任何作用，还是其中一个当过兵的同事比较冷静，用湿毛巾覆盖将火扑灭了。屏幕已经烧焦，肯定是报废了。我们安装一个新的屏幕，上电源表测试一下，发现手机竟然是可以开机的，但是不能触摸，这样也是无法找回资料的。我们继续将主板拆出来看一下，可以看到内联动旁边的防水泡棉都已经被烧焦了。我们将它撕下来，显微镜下观察一下，发现陀螺仪这个位置有轻微的进水，我们先来清洗干净。触摸内联座也被腐蚀烧坏了，怪不得不注意。